自从2019年我在东京车展看过了这个 Suzuki Jimny 的实车之后啊，我就很喜欢这辆车，完全可以说是爱上它哦。后来我听到这一间车行啊来了这个 Jimny 的 recon 车，我就马上跑过来问他们这辆车卖多少钱，结果他们告诉我这辆车要卖18万5千。为什么这辆车要卖这样贵？有没有好奇啊，这个 Jimny 啊在日本的售价大概是200万日元左右，换来马币也是10万左右而已，为什么这一辆车来到现在要卖18万多？其实我们跟这个车行的这个人了解过后啊，只是发现事情没有那么简单。首先就是 Jimny 在国外有非常高的需求量， Suzuki 的工厂根本负担不起这个需求量，导致全世界缺货，所以车商啊要买到 Jimny 必须用新车的价格去投标，甚至是用比新车价更高的价格才标得到。所以不要看它在日本的销售价是200万日元啊，分分钟成交价是超过200万日元的。另外呢，你也知道啦，马来西亚市场啊还有很多 tax 啊，这个那个要给，加上运输，所以其实这辆车来到他们的成本已经非常高了，是没有办法才要卖到这个价钱啦。其实这个 Jimny 啊有两个车型，一个就是我们旁边的这个国际版，它搭载的是 1.5 的自然进气引擎，还有 480。另外日本版本还有一个专属的 K Car Jimny， 这个 K Car Jimny 的车身尺码小一点，然后它的引擎是 660cc 的 Turbo， 同样的也是 480。我们要怎样去分辨这一个 Jimny 跟 Jimny Sierra 的这个 K Car 版本呢？首先呢，就是看旁边这个，旁边有这个爆龟设计的啊。就是这个国际版的 1.5 引擎啊，如果没有的话，那么它就是这个 660cc Turbo 的 K Car 版本。另外呢，这个 Jimny 的 1.5 啊，又有分成 JL 和 JC 两个版本， JC 是顶级版， JL 是入门版，它们的引擎其实是一样的，差别只是在规格上。例如说顶级版的 JC 啊，它的这个头灯组是 LED 的，然后普通版的这个 JL 呢，就是这个卤素灯泡啦，还有啊，剩下的就是轮圈的差异啊，还有这个安全配备的差异等等。再来啊，你不要看这个 Jimny 只是一辆小小辆的 SUV， 但是实际上哦，它是采用这个 leather frame 的承载式车身设计，意思就是呢，它可以进行真正的 off road， 而且它采用的是后轮驱动为主的这个四轮系统，它的引擎是纵置的，所以它主要是以后轮驱动为主。另外呢，这辆车也保留了非常多的机械式结构啊，例如它的四轮驱动切换系统还是用这个手动的方式，就是它有两个 gear knob， 非常像以前的这个90年代的 pickup truck 或者是 SUV 那种类型，而不是采用时下流行的电子切换。我相信对于一些越野爱好者来讲啊，这样的设计其实是更有 feel 的。 Jimny 呢还有一个我喜欢的特点啊，就是它很像这种90年代的 SUV 啊，好像 Pajero 啊或者是这个 Land Cruiser 那样，它把它的这个备胎吊在这里，真的很有那种越野的感觉，而且这个备胎啊还是全尺寸的备胎哦。另外我相信其实会买到 Jimny 这种车的人啊，其实不会太在意空间表现，可是呢 Jimny 的空间表现的运用上面啊其实还是蛮合理的。你打开了这个门，你可以看到它的后面还有两排小座椅，虽然这个小座椅要坐大人很辛苦，但是呢你只需要把它倒平，那么你就可以获得很大的载物空间，加上它这个 leather frame 还有后轮驱动的设计，要载重物完全不是问题。就像我们刚才说到的，这个 Jimny Sierra 有两种引擎，两种车型可以选择，分别是这个 1.5 的自然进气引擎，还有 660cc 的这个 Turbo K Car 的车型。我们这边的是 1.5 的车型啦，它的最大马力是 100HP， 峰值扭力138牛顿米。你可能会讲，哎呦，这样的引擎数据可以吗？但是实际上这辆车也不是拿来跑的啦，它主要的就是一个城市休闲，然后可以做越野的一辆 SUV， 所以我相信这样的引擎动力其实还是足够的。另外还有一个重点，就是这个开门的声音，这个是很多人在意的地方，你可以听到这个 Jimny 的开门声其实是非常的 solid 的。这个新一代的 Suzuki Jimny
它的内装融合了这种实用啊，以及这一个传统复古的风格。首先，因为它是顶级版的车型，所以它拥有一些先进的主动安全配备。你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个 sensor， 它有这个车道偏移警示啊、行人识别啊，然后这个自动紧急刹车等等的安全配备。另外呢，这个街系因为是顶级的版本关系，所以它还有这个 cruise control 的功能，也就是说你在高速公路行驶啊，你可以用这个来做定速巡航，还蛮惬意的。另外一点我比较 surprise 的是啊，这个 Jimny 你看它的体积小小，但是它的这个内部空间其实表现还不错，而且它的这个座椅支撑性很好嘞，坐起来还蛮舒服的，讲真的。再来我们往下看啊，这个冷气的出风口设计啊，其实就是照搬自新一代的 Swift， 看起来其实质感还不错，转动起来的感觉也很好。还有一点比较特别的是啊，你可以发现这个两侧的门板是没有 Power Window Switch 的，它的 Power Window Switch 完全在这边，你要在这边按下去才有。另外呢，这边还结合了两个按键，一个就是这个电子稳定系统，还有这一个陡坡缓降辅助，毕竟这台车还是有一定的 off-road 能力的，所以有这个功能也不奇怪啦。其实自从这个 Jimny 有消息 Recon 车来到马来西亚市场之后，很多的人看了我们当时的那一篇报道啊，就讲说了没有哦，百多千买 Jimny。 但是啊，你不可以用一般车辆的角度来看 Jimny， 因为会买 Jimny 的消费者啊，其实不会太在意它的所谓的空间表现或者是实用性，他们要的是一个代表。你可以讲会买 Jimny 的人其实都是艺术家，又或者是他要买一台玩具，因为很多人都讲啊，男生是长不大的，随着年纪越大，他们的玩具只会越来越大，所以这个 Jimny 就很符合了这样子的定位啦。就算我个人也好，我都很喜欢这辆车，如果我会买这辆车，我一定把它改成 G-Class 的外形。其实我们可以看到有很多的厂商已经推出了这个 Jimny 用的 Convert 去这一个 G-Class 的空内套件，改起来还是很帅的。而且你要知道，这台车虽然不是 BBA， 但是你开出去它的吸睛度一定不会低过 BBA。 如果你是追求这种的，为什么 Jimny 不可以呢？首先你还是要有钱啊。 OK 啦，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期视频的全部内容啊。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啊，记得帮我们按赞订阅分享哦，记得多多 comment。 我们下一期的节目再见，拜拜。